就是等于说我哭那么惨也有个原因，就是因为我怕我就是不习惯这样的生活，因为我跟林凡是生活在一起，就是大概5、6年了吧，然后反正从来就没有分开来过，就是除了过年回家，顶多就几天，其余时间我们都住在一起。然后第一就是已经成为了我一种习惯了，而且我是那种比较容易依赖人的那种，而且我也很少会依赖别人，但是呢，而且还是年龄比我小的，但是林凡这种就是怎么说呢，就是舍不得，然后我也觉得他不应该就到那儿就结束了，而且我跟他有着相同的经历嘛，然后他比我，因为之前我们刚来这个节目的时候，因为他是比任何人都想来参加这个节目，他是特别特别喜欢，所以我感觉他会特别伤心特别难过，然后所以我才很伤心。 而且我都不敢看。嗯，会调整，就是我见不着他吧，我又想他，我不见到他吧，哦，见到他了，我又烦他的那种，真的是吧？林凡是这样吗？你见到他真的烦他，他天天就是叭叭叭叭叭叭叭一直说，然后你不见到他吧，还没人在你旁边叨叨，就很难受啊。对，还有他俩，我也能叨叨，他们俩就一直都很能叨叨，我发现我每次就是。 在的环境都是有两个人特别能叨叨，就在你左右耳就一直叨一直叨一直。